也跳过的从头到尾是唱过吗？没有常常唱。没有常常。是冲沟就唱嘞，冲沟就唱嘞。那我们就静音来给他唱啊。好，好，大力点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。忙啊，这个。感觉不是健忘记，徐雅欣赏，因为你讲俩吹好像年纪大了，有没有？吹演吉他呀。不要吱声啊，不要吱声。对啊，唱香嘞。不要唱，不要唱。大擂台，熬夜向下來。古老兄弟姊妹啊，大家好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啊！本夜係呢年少節目嘅貼貼計劃，哦，係青島嘅來賓咧，係啊，分咗兩吹啊，我哋收幾下。我哋拉兩吹嚟介紹下。係，鬧夜吹還有擂台吹，兩吹。誒，啲名稱蘇斯嗬。好，鬧夜吹嚟擂台吹。係，按你也就先來分享鬧夜吹嘅對演。好，好冇？來分享你鬧夜吹嘅來賓。今天嘅有三位先生，張先生。再輪嘅尹歸來，來特別奏樂。再輪洪思菊。快聊聊來賓有沒有誠意？哦，有冇？你嘅評審欣賞都要來下海玩遊戲。還好，就是新鮮感不夠。係嗎？新鮮感不夠。每一個活動都有不一樣的一個 feel。我們今天帶來這個團隊，看的是全新的組合。全新的組合。你的對唱都上來啊？你的對唱啊，對。哎呦，你看一下我們的誠意，看一下我們的努力。準備好，鬧熱隊，加鬧熱隊，演到鬧熱隊。我們到這個環節了，氣勢很強。然後這樣蠻出，我們要先聲勢壓人就對。我們這個看這個男的帥，女的美，對不對？你就知道今天這個節目也不用比了。好，有包含老師嗎？有，你不要帶到都是豬隊友就好了。是不是豬隊友？你還知道？羅哥覺得新鮮感不夠，是不是？讓可以吹可以哈，絕對很新鮮然後有朋友，你嘅擂台吹 ，TV 立球下先生，比較新鮮，全新的衣服殺落去，林采莉上來，新鮮的。陳庭燕，歡迎小燕，香橙，還有怪香橙的，還有一位江德福，不是德華，最後一位陳秋月。對付啊！有啊，動能有啊。全部輸人不輸陣。台灣聲量哪個比賽？周小老師先接到我的宣布，然後擂台吹，鏘鏘鏘，鏘鏘鏘，大家看到愛就行。知道你倆出去他沒有地位哦。對啊，太簡單了吧？有點弱。對啊，跟邱亞欣長得三圍再來一百。啊，沒，其實安陽戲，你第一就講好啦，資深美少女，嘿，你要準聽的啦，所以你要跟時代哈，你說能讓我們就讓，能讓就讓，是不是？這邊沒有新鮮感，這邊更沒新鮮感。我話用過啦，太多嘢對住。唔係爽呀，即係幫得或者頭先嗌過我唔有紅嘅。係啊，多年時間嚟，顏小姐沒上過。係啊，不要生氣，邱亞欣生。見到個心痛無。還有個更大眼啲嘛？你當係點講啊？再呢次撈台啦，得你班就撈台啦。我個撈台啦，係啊係啊。人哋我是不是要懷孕？係啊，啊，撈台。係咪？那準備出來嘅
孙的出门。哎呦，拉一孙的，拉一孙的，拉一孙的哦。好了，哎，今天既然安样，他甲安用缘分哦，来讲啊。哦，教安尼演社会游戏节目哈，安尼就好好的教啊了。哦，但是数的个最会有最终极的惩罚哦。哎呦，正经哦。啊，杨也有封包吗？杨诶，罗哥自己包。买车哈。罗哥自己包啦，制作人指你啊。对，我在请大家吃宵夜。是，我说会吃宵夜嘞。是呀。哎，但是俺必须值钱，哦，俺的稿值钱啊，俺显得油腔一鼻。好，油腔嘛。特别来宾呀，特别来宾，同款啊，而且安尼客家天师推中特别推荐。哇，要让你真的不得了，不得了，哎，俺芒市的节目当中出现过，我是倒霉冲。那出现100可能不得了，开起来大天八落来。有，大西多糖豆给冲。哎呀，安尼客家嘅安尼传统歌曲唱到非常的有味道，有意思。真的。好，来分享一位彭吉发。彭吉发先生。来，平白。来，听我啦。
吉娜，你看美女没做的，讲这个没做的。哎呦，真的高手在民间哈，真的，你摸出来从难言敌隐难为错，很赞哦。係咪？咁樣好彩啊！你客家天使台終於發現到，係啊。他有去看過，他有去看過在表演，他有去看過。哦。在北部南部哈，做一個法通嘛，台中有去看的。哦。他有去。他這個聲音的味道，出腔嚟，細堂度嗰度，阿叔阿伯嗰度，係啊。一個上仙音哦。唱到咁講。看着兩山皮喲。叫咁講啊你。沙沙。偏重了一下。改兩山皮呀。好嘞。洪世军，你來一下。挑戰一下，挑戰一下。雜茶。哎呦，你还有这个音色啊，还不错。哎，冠军来一下，冠军嘿。哎呀，真的，哇！既然你节目当中一百有糖豆这么清亮高亢的，这个是音色跟你长相真的完全不搭。对啊，你話這是女孩子一樣哈，細妹咁樣。摸杯糖豆成為上細妹上。係咯，係細妹。剛才總分啊你。係啊。起出來不是真的高手，高手在民間。感謝我們這個台長哈，這個發現這麼好優秀的這歌手。啊，你以後以後有機會接做會堂唱歌。係啊。對，沙下來帶來。你也有請哈。你也有請哈。好了，還要再加一 key 哈。哦，再加一 key 啊！哎呦，哇，那太厲害了。加一 key 可能要先從一 key 我怕會爆棚哎。哎，我怕天氣那麼冷哦，不要。唔好啦，我們安全就好。給我 F 調。F 調。哦，好了，好，那就給他 F 調了，人家有請了，哎。
安逸空安。哎呀，要通常都闹热食果王。英国。我俩闹热吹准备好嘞。对啊，准备好啊，已经起好了哈。哎呀，人家准备好啊，没问题啊。没问题吗？有信心吗？啊，当然有信心啊。有，因为你的对狗有熟识啊。哎，当然都不熟，都不熟，那就很难了。好来，按你就唱吉娜，来出题哈，题是。给你们放水啊！这个是一个哦，哇，他搞甜团的狗哎，哎呀，甜条甜团呢，吉娜罐子的歌，这个还可以，技术红发标化。那因为你只假讲只假嘅，当然会啦，因为冇人講，就會只假講。哦，紅發標嘛，是你講的嘛？我講的啊。哦，好了，那本人你是沒有時間哦。係啊。好，你是沒有時間，馬上會作答，好唔好？冇問題。好唔好？來，準備好了。20秒，請作答。開始。聖拔。啊？聖拔。這節奏是聖拔。三八，陽光約會吧。3、2、1，時間到咯。好嘛？準備好嘛？好嘅哈。好嘞。好了。好了哈。來開始出題咯。安尼也做唱安尼，跟安吉娜來表現一條歌嘅咯。哎呦。好嘛，我看一下這個歌詞有一下唔錯嘛。好。好嘛。下唔錯，太對不起我了。好。而且還有評審老師呢。對對，小康老師請下音樂。好來喲。真的難得睇你啲節目當中唱歌，因為觀眾朋友當上我睇唔衝啊，我係 TV 要唱咧。我好傷心哦，為什麼呢？看到兩條歌詞，我好傷心。不對嗎？啊？不對嗎？那我去檢查。唔錯啦，吼。我去檢查一下啦，好嘛？自己看一下啦，好啦，一支咁對。兩支。跳唔對嘅時間，做一步又一步，唔好跳唔錯腳步，唔好跳唔錯腳步，跳唔錯腳步，打錯了，唔錯，打錯，呀嘞，水彩你跳，等等呀 ，grooving， 快樂來跳舞，錯，我溜得唔錯啦，好啦，亞比欣賞。誒，我家糖你啲孖言啊，乜嘅係啊 ，funky 同 funky 啦，我家糖都有怪怪的咧。先生正經笑唔錯啊，他寫 FUCKY，FUNKY。哎，发音怎么那么接近 ？funky，好像中央嘛，係嘛？用咁多隻手。那你係蠻節目用嚟播啦。係啊，那個我俾你擺空條絲 M 啊。我不是 funky 啊。錯，好嚟，沙下嚟阿 B。沙下嚟，再一步又一步，
你老爱李天转一圈，转一圈，李天，该不会小哈巴斯？哎呦，错了。恭喜你答对啦！答对了，要掌声一下。铁粉。来，还有一位，还有一位 ，Dance with me， 梦冲。恭喜你答对了，谢谢。好了，安尼所以其中比算2分，听听哈。哎呀，闹热队才得2分。2分听听呢。听一条准备好嘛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嘛？好嘞哈。好，要吉娜出一条歌，怎么办呢？给熬。哦，加厚这首歌真的是脍炙人口的一首歌。哎呦，准备好了哈，20秒给你们哦。好来，那请小康老师下音乐，好来。20秒。哦，又是动感的歌。不是动感的啦，加厚呢？加厚怎么变这么快？那这个是给你们20秒的时间，赶快写。这样哦。老师，时间到了。好哦，笔放下来哈。好嘞哦。不用下来。不用下来。下后嘛。公平，下后嘞哈。好嘞。OK 啊，没问题啊。没问题。好，你爱做下音乐啦。我冲了哈。给熬哦。厚厚的糖啊，那个吉娜来冲一条，加厚嘞。哎呦，会不会有那个黄小琥的味道？黄小琥还是你自己的烟嗓呀？那边唔低嘞，那唔低糖有充满盐。有一日咱若人，找无人甲咱有限，我会陪你坐点医疗，听你讲少年的时阵你有外戆，吃好吃歹无计较。真的很厉害。看到这暗后堂的歌，然后看到桂兰姐，我是有点跌倒。他就是标准的老鼠屎啊。也是一个作词作曲者大师写的歌哎。这个阿雷。是，阿不这不是我的老师，这是我们博士老师哎。那按多国外那一条。你想要平衡这样无言吧？女人吗？就看你们唱什么歌了。你选一首嘛，你选一首。你2首，你觉得哪2首？我觉得第1名的是无言花。无言花，那我们唱平衡先啊。好，平衡先。人情世事也已经看透透，有啥人比你较重要？阮的一生会予你斗，车载幸福是吵吵闹闹，等待转去的时阵若到，我会愿你心早。这郑敬一真的很厉害。看到那暗后堂的歌，然后看到桂兰姐，我是有点跌倒。他就是标准的老鼠屎啊！然后还胸会够加100啦。对啊，真的。冲成来狗齿。哎，你唱这首歌还真有味道。真的。会冲国文，你看现在马开狗都后堂。
係咪？是呢，是呢。哎，金票真係唔免買落嘅。哎呦，真的實力派的。好啦，看一下記得。哎呀，來看一下，看一下有錯嘛？好嘞，哎，好嘞，鐵機。鐵機。嗯。食好食歹無計較，怨天怨地嘛袂曉。對吧？哎，錯。哎，恭喜你答對啦！好來，答對一題了哈。TV 哈。這個算了。無啊，本地。哎呀，字很漂亮，你下嘛給啊？你下還嘛給啊？搞給好領導曉。你確定呢？要死到死呀？給好領導係嘛？哈，來看一下下背。你確定？確定。嘅答案係，因為我是你的家後。因為我是給好領導。用手無得分。錯了，哈。來看一下你的評審欣賞哈。好嘞，要對嘛？對少年，對你對家老。對。那字太醜可以扣分嗎？對你對家老。對你對家老。哦，對。那字對嗎？對，因為好跟時間跳段，就我們想了很久歌詞，最後2秒半把它寫完，就基本上要多加3分。因為好這個籃球在最後1秒鐘投入的時候，就會多3分線，絕殺。哎，最後有你啦。你們有來8個人嗎？啊？你們有來8個人嗎？基本上你看我們這個老鼠屎總是有人救嘛。這個很難救了。很難救，恭喜你答對了哈。沙倫，最後一題。這在幸福是吵吵鬧鬧，冇錯。哎呦，恭喜答對了。答對了。最後一題。這個是猴梨行照還是牛梨行照？牛梨行照。確定哈？確定。對嗎？錯。哎，答對了。答對啦！恭喜！只有一顆老鼠屎扣了1分。啊，那鬧熱隊。只有我才會這樣子。鬧熱隊這樣2題，啊，你得多幾多分？6分啊。 6分，4分加加去填2分。哦，恭喜鬧熱隊得到6分。好，加下鬧熱隊。攻守交換。做答做完了嘛？哈，我擂台吹，攻守交換來。擂台吹準備好咧，準備好啊！好嘞，我出的題目當然咯，真難咯，哎呦，有信心冇？有哦。哎，我壓了吹一條歌，哦，一條歌，一條歌也是一個經典歌曲，哇，非常經典。那個時候由涂敏恒老師所做的一首，你客家嘅大佬，沒客家不是在咯，沒有，個條簡單，冇按簡單擺考一下。你是唱歌嘛？我是唱歌，是唱歌，嘿。哦。廖大師，廖大師，T 大師，風，哎，錯，T 大師。哎呦，很比啊，妹，鳳妹，哎呦，厲害，這題不計分哈，還是。比手畫腳，加1分咯。嘿，條歌哦，這個真的很多人，尤其按那節目比賽時節，當當然演唱嗰條歌。後台，按你先搬一20分秒嘅時間，好嘛？啊，20分鐘啊，20秒。20分鐘，20分鐘係啊。20秒都24小時。好了，搬一20秒來作答，來。好，請小康老師。哎呦，時間要到了，快到了。哎呦，夾啦，哎呦，下好誒啊！下好誒啊！3、2、1，時間到嘞！哎呦，好，哎呦，哎呦，準備好，開始啊，那樣自信滿滿有冇？一直點頭，你看眼，看你一直點頭這樣。因為你要出歌曲，愛有高歌，有高歌，有高歌，按度好，按經典的歌一定有高歌嘛。開始把都有好歌。按你我就來唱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唱羅歌，金曲歌舞。記得去年的落後該，花園中始終有一條鳳舞，在冬夏時螃蟹們泡之中，為同一風雲。
花游，江山太海。一时貌似富，言相爱半数。山边海云叫寒彩。爱看看看看，几朵花落花开。爱经过了千山百海。爱样样样样记得那个思念。爱头茫茫的寒风吹。我发现我刚刚前面有点落差的。有糖豆，开始加入糖豆。天师给有钱的观众很有没有糖豆？很多点还蛮多点的。对啊，那我要不要再重唱一次？重录是不是？不是啦，不是啦，他啦，没关系的。这样才证实我们不是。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我们不是对嘴，罗哥。表示俺没对嘴。你我算分数会没有给。没有给啊。这个人有失己，马有失言。还是你唱错就扣他们的分数。还有周的。人有失言，马有失言。对。对啊。马你先的分，扣他们分数呀。对啊。好吧，那就这样决定吧。好了，T G 啊，坤。还记得结束嘅落雨后背。落雨后背，错嘛？哎，唱错。唔错。唔错诶。落雨後尾加下 T 肩係都創嘅。係啊。T ton A2， 唔係落雨後尾。跳那後背。唔係跳那後背啦，人家師傅後背咧。冇正確嘅答案係嘛嘅？大片後背啦，唔係落雨後背啦。唔係落雨後背嘛？唔係，誒。大片後背啦，哎。立秋啊，先生，答錯啦。沙好了，因是貌似，用哎，用哎，敷衍相愛凡事，相愛凡事，敷衍相愛凡事。係啊，因為有兩種事情。哎用錯嘛？恭喜他是唔低嘅。恭喜有得分嘛？有係啊，唔確定。冇得分用埋 Q6分，Q2分哦。都唔得。哦。算你答對了哈。答對啦！哦，你回去先得到1分咯。沙來。愛看幾朵花落花開，愛經過了千山百海。千山百海有得秋飛雨晴嘅。千山萬海有錯嘛？恭喜你答對了。答對啦，恭喜！得到1分。好的，沙來。沙好了。等一下。愛樣記得那個誓言。誓言還卷舌啊？那個詩係用白言的喏。注音也是國字哦，哎呦，國字也是。你不是教國語的老師嗎？不是。所以你以前應該都很少跟人家發過誓，對不對？你沒有發過誓就對了。對，所以就沒有誓言。知道是怎麼沒有啦，怕寫錯啦，寫錯不是就扣分啊？注音也是對的嘛。哦，算對嗎？算對嗎？當然不對，當然不對，不夠錯。因為不會咋 TV 下出來，笑得出來嗎？要扣分。要扣分。扣分啊！你下得出來嗎？下得出來。下得出來。下出來，好，開始下。好，開始下。快。來。下咯。你要搞生意的圖書唔會下都唔得。這個公平起見啊，因為係講。就會下，但是。因為時間的關係，唔下，來唔下。哎呦，你錯嗎？對啊，你要誓言，好啦，恭喜你答對了。答對了，小葉答對了，最後一句長句。愛頭茫茫的寒風吹。哎呦，這 key 不對，要扣分嗎？key 下錯。對不起，裸胎狗會 key 錯了，就錯了。拜謝。寒風吹，有錯嗎？恭喜你答對了。恭喜，恭喜得到7分。容易哈，說老鼠屎就是啊那個
队长。队长啊，李秋霞老师。海拿票都奇怪，佢还有高歌呢，哎呀，因为高歌这个。看青泰上讲球高，太起甲冲啊，起甲下唔冲。哇，杀下了也跳歌哎，不得了哦，两条歌。这也是一个金曲歌王他所出的一首歌曲哈。好，正给。对啊，虽然没有什么红了啊。但是没有很红，哎呀，这个团队都会唱，真的吗？正经，我觉得好像不红哎。没有，这一句话因为常常唱，所以我们都知道。因为在 YouTube 点阅率没有很高啊，所以就不红了。不会啦，不会。节目一冲了就会红了呀。不会哈，哎，好。黑马盖狗问哦。一条狗人都是不是老了？是不是老了 ？OK 了哈。哎，你楼台狗问。我2年前出了专辑。没有，6年前哦。好了，那给你们20秒的时间，好不好？你一生没有时间，好来，请作答。小强老师。时间到，好，请把笔放下哦。来，看一下。好，来下音乐哈，来，好，让大家听一下这首。对，金曲歌王的金曲。是开始欣赏爵士乐，爱喝红酒，但是不太爱聊天，然后不喜欢过年，记得请好久以前，讨厌小麻烦事情，偶尔会失眠，是不是常常在怀念？快不快乐只在一念之间，杂七杂八的恩怨，一笔勾销的信念，放宽心看待这个世界。来了，是不是老了？来，路上的妹妹多好看，是不是老了？再也看不见那人鱼线。是不是老了？喝个威士忌也能被话连篇，真的是老了，孩子们总说我真睡眠。还有一句哈，那就算老了，也想看天。还不错的一首歌啦，不错啦，可能给老了，太起来都会冲。对呀，那你们大家一起合唱一次，好不好？好，扣音啊，还是要看得分啊。是不是老了？路上的妹妹都不看我一眼。路上的妹妹，我应该唱路上的弟弟都不看我一眼。几好的无安用下，无就唔错嘞。你讲爱的心声呐。没人给他欣赏就是。路上的老妹妹都不看我一眼呐。那是在说你哦。哎呦，恭喜你答对啦！还有，是不是老了？再也看不见那什么人鱼线。哦，人鱼线，抽啊唔抽？哎，恭喜你，答对了啊！我马上这都6分了，他们接下去只要有1分就赢了呢。哎呦，真的啊！等一下，我觉得好像刚刚上到我，好像你们的表情都不太好。对，有发现的是不是？我有发现了。你有发现你是老鼠屎？还没有，是不是？你等下就会发现。你觉得以前？对啊，寇能正给人家歌迷，他唱的是别段的歌词。这歌词里面从来没有讲到喝威士忌，他只说喝啤酒而已。你有广告。你的酒自己那么高级。对呀。哎呀，自己升级了。那么年轻就爱喝酒。对呀。一直想到威士忌啊。那俩一支黑。对呀。
是不是老了老了老了？喝个威士忌也能叫苦连天。喝个 whisky 怎么会叫苦连天？没有，你要常理判断。我觉得是废话连篇。废话连篇是不是？你确定？对，我觉得好像这边歌词打错了。歌词打错了。对对对，是哪一个歌词打错？叫苦连天应该是废话连篇。废话连篇。对，喝了酒之后啊。哦。对对对。那你没有想到是你写错了？哎，你还蛮有自信的呢。对，我觉得我写的是对的。你觉得你写的是对？你觉得？你确定？觉得？都害我口急了，不得了。你不改，冇改哈。冇改哈。冇改啊。有没有做唔得改的啦？做唔得改啊。对啊。他当定老鼠屎了。哦，确定哈，喝个威士忌啊。喝个 whisky， 好。来，恭喜你。答错了。OK 了，OK 了。哎呀，经典歌词。还说你歌词打错，废话连篇。对啊，人家是跑个几公里也能叫苦连天。对啊，跑个几公里。他说喝个 whisky， 废话连篇。对，可能他酒量不好了，才会叫苦连天。好了，答错了。好了啊。好，真的是老了，孩子们总说我岁年岁，总说什么？我岁年，还蛮棒的，碎念，对啦，也对吗？有抄下，怎么都没碎念嘿？两样歌词有冲吗？唔冲，唔冲嘞。冇正确的歌词嘛嘅。孩子们总说我爱碎念，爱碎念啊！哎呦，小月答错了。好来，答错了。哦，他一定这个要答错就算老了，也笑看天。好，恭喜你答对。哎呦，恭喜！正确答对3分。两题得到3分，对呀。7分啊！总共7分啊！总共7分。安尼加安尼个6分，安尼恭喜擂台队。攻守交换。好，还有攻守交换哈，来1 3来。攻守交换喽！玩到年吹嘞。系啊，加安亚两个表演出来嘛哈，当然抢安尼思慧老师嘞，要好好的同佮出题啊嘞。对呀。安亚就做得嘛？做得，我问你做得好。厉害，这个啊，记者还冇厉害啲。记者有几个老鼠屎？有几？你等下就比嘞。系啊，抄嘛哈。系啊 ，OK 哈。我出马个题。杀了一条狗咩不得了哈。杨树狗哎。也是一个作词作曲者大师写的歌哎。这个安尼。这别笑，这不是我们的老师，这是我们博士老师呢，有呼叫我的，博士老师，硕士老师呢，对，哎呀，难道今天唱我的歌是吗？会不会乖乖啊？黑眼狗哎，真的哈，那老师你要认真哦。对呀，你不要自己的歌都答错了啊。对啊，给他狗按多条那一条。不会吧？那按多狗那一条。你讲个平行线无言吧？女人哈，就看你们唱什么歌的。你选一首嘛，你选一首。你2首，你觉得哪2首？我觉得第1名的是无言花。无言花，那我们唱平行线呐。一条狗的从头到尾是唱过吗？没有常常唱。没有常常是唱歌就唱嘞，唱歌就唱嘞。那我们就静音来给他唱好，好大力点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。起立！很忙啊，对不对？你景光做很忙的。我觉得第1名的是无言花。无言花，那我们唱平行线呐。你我哪会吃袂？离开了，才来思念。无言花嘛，不是？不是啊，不一样啊，难怪一条哎。难怪一条。对啊，那刘航祖的国歌呢？尤少奇尤大师哎，下出了一条无言花。好了，那给你们20秒时间作答了啊！来，请作答。小田老师。哦，下都懂音准的，感觉胸有成竹哈。哎，这我们的乱冲啊。没有，那是赵琦老师，你要写实题吗？某一天哦。赵琦老师要不要去看看别人有没有写错？
你先检查一下。对啊。4、你不要碰到老鼠。最后一个你要检查了。最后一时间到嘞，请放下你的笔，举起你的牌子。唔家应该去检查亲后面嘅茶叶呢，系啊。哦，亲密嘅咪啊。对呀对呀，嘿，冲张笛啦哈。对呀对，好冇？好来。于唱那个四 P 欣赏。请下音乐，好来。好。木烟法。木烟法。点点寒风中传来轻松，繁华的世界本是一场梦，是一个男子女，谁的心还猜痛，人生本来就很伤。好了，安尼我来检查一下，好，来检查呀。第机有操嘛，好了。第机，来。又何必眼叹人生一梦？哎，一梦？对吗？你还真的写，你还真的写。对啊，你就像要移啊。对，按你下面。遗留嘅夢啊。遗留嘅夢是如果的如，好不好？是如果的如呢？是如果你那个好像是晚上睡不着。你这是把你自己的困扰写出来吗？乖乖呢？专业老师乖乖。你立马要提到基娜旁边，因为他刚刚已经把答案整个让我觉得不知道怎么跟你回答。没有啊，因为他们男生可能就直觉就这样写。有一首歌叫《人生如梦》。对，人生如梦。17有没有？对，人生如梦。如果的如。有一个电影那个有没有？如梦那个有没有？还有鼻毛那个。对。他那个周星驰梦啊，那是启梦，不是如梦啊。如梦没有，如梦没有，没有如梦。但这什么梦都不重要，重点是答错了。他可能真的常常遗梦啊。可能是。梦不要做太多，身体会虚。杀了。啊，杀了。哎呦，原作嘞哦。发无言在心中，无恋无情无爱，徒留。costing 黑暗勇吗？哎呦，超猛，有超猛，我跟你讲，我刚刚想很久，到底是遗落的遗还是？我刚偷看了一下，他好像觉得我应该有那么有气质，不会下来弄个。有下了哈。应该是如果的如，所以你们差一点，最后再来，差一点比加点遗梦了呢。
还有超猛，我会年轻来下，对，一厉害了。然后这一次对了，对了，国外唔掉入快餐，对，杀了。OK， 杀下來咧 ，OK， 電梯搖船以來抒情中，換人愛小小嘅心房。小嘅心房，哎，有錯嗎？小嘅心房。哎呦，答對了啊！答對了。殺下來咧，OK。吳彥發、陳邁、蔡心中，蔡心中，對哦，哎呦，冠軍果然是花蓮的，對，開玩笑，開玩笑，你看節目比賽當中衝過一道拜一條歌，衝2拜拜天都記得了，係啊，真見花蓮，我記得啦，超好，為花蓮爭光哈，是哈，哦，對，答對了哈，答對了。好咯，接下來寒冷嘅風啊，寒冷嘅風啊。我哋加千香米見用嘅唱唔唱呢個？偏愛度過寒冷嘅風，寒冷嘅風唱啊！誒，多大係乜嘅？寒冷的冬。恭喜你答錯了。好了，浪也吹，得到3分，得到3分了。殺下來哦，殺下來2條歌不得了哦，世界名曲哦。係哦，世界名曲。嗨歌，一條歌一定冇嘅啦。係啊，哦，一條歌都好大力就來。好大力就來。好大力就來啊！係嘛？係啊，聽下唔啊？唱得以後當唱林貴蘭的唱一下。真嘅嗎？加分題。好了，給你們20秒時間作答，好了。好，先上一下。老師。係，比方下啊。時間到咧，比方下，好，要扣分哦。哎呦，哦，哎，小孩子字太多了，沒辦法，真嘅。我們先來唱，好不好？先衝啦，先來唱一條歌啦，好不好？好大力就來，小強老師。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害我的面來紅紅，你的心我的心，結結做一伙。哎呦，是要打算安怎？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害我來目面紅紅，你的心我的心，心嘛莫講假。心內，我看無人知，思念最澎湃，心田上溫暖，其實我都知。我哪裡就來呀？好，係哦。誒，有得檢查一下啦。係啊。可以拍要唔錯嘛？好嚟。我係知道太解種。來吃快點好了哈。哎，不錯，不錯，還不錯。好 ，OK，來看題噻。這難怪是世界名曲，他可能要講過一種好像懂有痴心哈。好來，來看 TV，好來，你的心我的心，結結做一伙。你想學那個彭記什麼彭老師啊？彭記8星山。OK， 哎，這一次對啦，答對，只要沒有盧就沒事。這邊剛剛啲加油乖乖啊，乖乖，喺節拍嘅問題啊，歌詞問題。誒，來看一下，歌詞錯啊唔錯。 OK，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啦，攏是你害我
规工咧忙忙，规工在忙忙，规工哦，规工啊，边来昂昂，规工在忙忙，规工当意是酒醉啦。其啊，这迄铁机啦，其实嘛个面目咧红红。这 A1 啊，这 A1 也这 A1 啊，哦，这是 A1。呀，这亚机迄 A2 啊，哦，对哈。 A2。没有，刚刚能给带片汹涌啊哈，哦跟带片，那你汹涌啊 A2 汹涌就我要 A2 的哈，哎那我刚刚不小心我写到 A1 的，我再写一次。没有这回事，恭喜你答错了啊！Sophie 先生答错。好来，杀他了。好，杀他嘞，浅浅。哎，一些哎 ，OK， 龙轩哈，好来。你的心爱心情慢慢搁给。哦，厉害厉害哦，厉害哦。哎。他字没关系哈，卖再给，勾了，卖勾给，好别再加，OK，卖勾给，卖勾给，可以啦，也意思是一样啊。卖是这样，卖卖东西的卖，勾嘞，卖东西的卖，卖勾，一个手，歌，好，阁下的阁，然后一个手卖。台语字，我写中文，啊，你写中文，好，算答对哈，好，这算，恭喜你，要他来换冠军了，哎，冠军你可以哈，好，来，麦克的心来，我他没人知，哎呦，哎，可以哦，不错，好，花莲之光，答对了。答对了啊！最后一位，好，辛苦啦！我没有叫你唱，我还没叫你唱，哎，声音有，哎，没跌倒，哎，没跌倒哈。OK，数量最红台，心尖上温暖。有办法了，有答对了，有，桂兰姐，可是你答对，听说要跳舞。好啊。桂兰答对，我们这队就赢了。真的吗？真的开玩笑，吉祥物哎，就只有你答错。吉祥物啊，说。所以Sophie欣赏荣登间老鼠屎哈。安内啦，我们请桂兰来那个音乐给她走出来好了。不用走出来，哎，走秀走出来，麦克风拿出来。好来。哎呦，哦，我们老 model， 哎呦，是啊，来，两片枪，好来，好，谢谢啦。一條歌嘅從頭到尾是唱歌嘛？没有常常唱，就是冲歌就唱嘞，那我们就静音来给他唱啊，好，好大力点来。好不好？好，来。恭喜你！很忙啊，这里。赶什么时间来记？等一下呀。係咪？嘿，好大力就來了。这是叶启田吗？恭喜你呀！恭喜你呀！恭喜你，海湾明昂昂。妈呀！你的心我的心，结结做一伙，是要发生安怎？恭喜你啦！恭喜你呀！恭喜你，海湾明茫茫。你的心我的心，谢谢。你莫個假啊！你莫個跳啊啦！你莫個跳啊！你莫假死人啊啦！收對，大家觀眾朋友要轉台了。好啦，什麼過來記？謝謝四位姐，謝謝四位老師來出題。好了，那我們現在攻守交換了，來，謝謝。要出現乜嘅？擂台吹，亞軍也就來作答了哈。我聊咯。安尼有唱到安尼，哎呀，和音老天使，出一個題目嚇死他們。好，來，要出什麼題目？乜嘅歌？這首歌叫《愛搞你衝傘歌》。愛搞你衝傘歌，愛搞你衝
上山歌，唱到半夜无天光。秋霞老师加油！我想本来从半夜咧创啊多啊，天公都衰木的呢，对嘛？对呀，好啊，好了，那准备好了哈，准备好了，准备好啊！准备好了哈，吃快快嘞！好，来给你们20秒作答，来，好来20秒，快点快点，不要加油了，嘿。好来。好，时间快到了。好了，时间到。哎，笔请放下来。了，不用画啊，下画，不用先，不用先写那个。是哪一轮？嘿，两是哪一轮？给牌不是哪一轮？我们就请唱费欣赏。好，来，我们来一起来唱这首。来，高你冲上，小刚老师来，请了。感觉上一不差了哈。哎呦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对哈，对呀，来，好，来铁机来，哎，铁机嘛个。爱到你大锣鼓，咚咚咚咚起咚锵。耶！这句很简单。咚咚起咚锵。是起东墙还是抢东墙？起东墙吧。咚咚咚咚抢东墙，你要抢到谁的啊？抢到谁？起东墙啊，起东墙，对，起东墙。是起东墙还是抢东墙？咚咚咚起东墙，咚咚咚起咚咚咚咚起东墙。你还冇解释喏？咚咚咚起东墙啊！好了，好了。嘿，今日咯，真啊，专门请来嘛。冇啦。来，今日无从林贵来拿办的，本身就对其他好。辛苦苦了。来，走秀。来，唱新歌。俺走秀无给安好看啦。冇看逢见。稍微一点这样子的。哎呦，好了，恭喜你答对了啊！爱到你的太闲，1、2、1、2、3，1、2、3，错唔错？错。以前的嘛，我2、2、2哈。又错了啊！错了。好，恭喜你答对了啊！好嘞，得到2分咯。撒下来，来咯，彩礼。大家跳下就衝出來，衝到你頭愛落山。哎呦，厲害嘞！厲害哦！哎呀，恭喜你啊！哎呀，恭喜答对了哈！答对了，这首歌很棒哦。开始来咯！不管太陽也落雨，衝到山崗無悲啊！对了，恭喜答对了！撒下來，好啊！演出來打彩茶。你大鑼鼓愛記獻，哦，愛記獻，好了，恭喜你答对了哈！
这首歌满贯哎，跟你们说，这首歌其实是先让大家热身的。还有热身啊，下一首就难了，对不对？难嘞。好，来。这一首歌呢，世界名曲，世界名曲，爱你10000年。我也爱你10000年。真的。跟慧茹老师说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说？当年来是啊恋，真啊真是恋哦。下一条麻烦了呢，慧茹老师的出一题了啊。这一首歌呢，世界名曲，世界名曲，爱你10000年。我也爱你10000年。这样也不会加分的。你现在对，你还磨必所以你巴结老师哦。挑一个最难的给他。而且你只跟慧茹老师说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说？所以这首是唱国语的。这首唱国语。唱国语，摸国语，安尼下个歌词。闺女做对吗？做对，好，说是哈。好了，好了，来给你们20秒时间来，请作答。加菲猫的音乐。3、2、1，比方下，好了。好了，那就老师请。好来，老师，爱你10000年。好来。寒风吹起，细雨迷离，风雨揭开我的记忆。我像小船寻找港湾，不能把你忘记。爱的希望，爱的回味，爱的往事难以追。风中花蕊，生怕枯萎。我愿祝福一生，我爱你，我心也属于你，今生今世不移。在我心中，再没有谁代替你的地位。我爱你，我心也属于你，不会有错对。你要为我想下辈子，我决定爱你10000年。刚是热身班，嘿，所以对啊，这首世界名曲，下辈子呢？对啊，可能一条下辈子才能得分的概念。有的好声音对一条歌较难说。系啊，真的哈，要有可能。好，我来检查一下，对不对？来，好，叶美欣赏啊，叶美欣赏，你搭拜团员讲比赛规则，哦，云咪，爱迄传统的啦，啊，你这种嘅问答，你2礼拜本来出很多的难题。哦，真的，啊，有一点那个位咧，最近我讲最近，来双飞讲老腿，你还吃的跟你跟太嗲。讲真的，以秋霞老师他的地位，他的辈分真的根本不用跟我们这样子玩游戏，搞完的妹，这节目真是太过分了，真的太牺牲了。对啊，我们大家拜他一下好不好？谢谢老师，三鞠躬，谁啊？再鞠躬，家属，家属什么？无啦，正经是梦欣赏啊，正经，真的啊，提前动态咧，系啊，节目有问题啦，但是果子有错吗？错啊，难以追忆啊，难以追忆啊，对，爱的时光难以追忆，爱的时光难以追忆，爱的时光爱的回味，然后爱的往事难以追忆，对，讲都是发了出国东救莫错，爱的往事难以追忆，嘿嘛，对，其实秋霞老师是对的，他只是拍子比较自由，对啊，你唱起来还我好像唱老山歌一样。
有，你唱起来很有那个硬感的味道。哎，哎呀，对，好，演歌味。不错，得到1分。恭喜答对啦！好了，小月。风中花蕊生怕枯萎，我愿一生祝福。哎呦，确定吗？你没有听过这首歌吗？可能就是他的歌词有点像又不太像。我就是刚刚那个老了，我是年轻了。哦，还有伤了是不是？我就是年轻。但是一条歌的照道理来讲，应该接要有表演到的机会啊。就是。祝福嘛，祝福，一生祝福也很好。是，所以你就答错了，好不好？不用这么多祝福，我愿为你祝福，为你祝福，对，好，谢谢你们，恭喜你答错了啊！为你祝福，来，撒下来啊！彩礼，我爱你，我心已属于你，今生今世不移。好，彩礼答对了。在我心中再没有谁代替你的地位。我爱你，对你付出真意。啊 ，Rock， 词对了，拍子有点。拍子。OK 了，他是 free 的自由派，所以他唱的可能是伍佰的版本。对，因为他的前面是抒情，后面是摇滚。对，所以有答对了，恭喜你答对了，同学。哎呦，这个真的下辈子才能受分了。不会漂浮不定，你要为我。想下辈子，我决定爱你1万年。想下辈子是？想下辈子。你要为我想下辈子啊！不然怎么爱你1万年呢？哦，他的歌词还有逻辑的。有逻辑的，很棒。对。你应该朝词曲创作方面发展，不要唱歌了。你这样写，我再想一想好了。你要为我再想一想，再想一想。你要想下辈子，我再想一想。不用想到下辈子，就想现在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答错了，答错了。年轻啊，对啊，还有啥？对，还有啥？还有茶啊，能够唱出来不错。对，很厉害。那这个他们得到几多分？得到3分。3分哦，恭喜你啦，对哈。統計下嚇，統計下，到底係好，1隊13分，好，13分，擂台吹咧，5分，像貓呢吹出來，貓呢吹出來，來，這裡只有，我們今天贏的沒有獎品，輸的才有獎品哦，棒不棒？黑不黑？剛開始講哦。常常熬夜背歌詞，火氣大。來，要向我死，來這個，該嘛該。喵，百香3Q 啊！我剛剛去廁所接的。這個顏色要看醫生的哦。有味道。百香3Q 加珍珠。人家說登天難呐，做人更難呐。哦，黃連苦啊。黃連苦，對，做人更苦，對不對？啊，對，我知道你們平常都很苦了，很苦，但是黃連沒有你們做人那麼苦，來，對，來，大家一起來，這個大家養肝，好不好？來，跳下來哦！來，1、2、3啊！你過來，你過來，你要給鏡頭拍一下，證明是你們自己喝的，好不好？我們沒有接。1、2、3，好來。哦，身體欣賞給你。然后林桂兰还吸进去，好苦啊！苦吗？好了，这是黄连有醇呐。对，这对你们的奖励了哈。好了，好，恭喜擂台队，好。来，安住来看下一团那个节目了，好了，好，哎。好
要凄凉来。对面的阿哥爱来问问你哟。好啊。马甲一言一言才半天，马甲一言一言埋面前路啦，哎呦呦的哟。阿妹梦爱劍手来猜。月光圆圆才半天，样子圆又圆，样子圆圆在面前。哎呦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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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嘚儿呦呦，嘚儿呦呦，你刚才对么？对对对，本意猜对了哟。記住愛加半矮哟，相定來哟，猜對了哟。來，你真來。我來啊！好，嫁給他。對面嘅阿哥在嚟問問你好啊。馬甲一言一言樹上吊，馬甲一言一言水中跌落來，哎呦呦的哟。阿妹夢愛劍手來猜。甘子圓圓樹上吊，荷葉圓又圓，荷葉圓圓水中見。哎呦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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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嘚兒呦呦，嘚兒呦呦，你剛才對麼？對對對，本意猜對了哟。記住愛加半矮哟，猜定來哟，猜對了哟。好啊，還要啊，係啊，我台南島啊。對面嘅阿哥在嚟問問你好哦。啊。馬甲一摸腳為上天，馬甲一摸腳為上天落啦，哎呦呦的哟。阿妹愛劍手來猜。火焰魔腳為上天，陽潑魔腳，陽潑魔腳為落天。哎呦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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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嘚兒呦呦，嘚兒呦呦，你剛才對麼？對對對，本意猜對了哟。記住愛加半矮哟，相定來哟。團長嘅團隊都加本嘢啊！講住嘅阿楊講，那有可能哦，做乜都差唔多嘅。條歌講真，都多年小姐真係慢慢談到。對對，你講年少就團靚，所以條歌都團靚嘅歌。誒團靚歌，團靚歌，誒團靚歌。哦，誒呢一條歌係李文顧嘅樣式流傳下來嘅冇？誒其實並唔係嗬，唔係啊，喺藝機藝術地哦，也係後面。大家對人家嘅思念歌有冇？感覺哎呀，唱起來，做你團靚嘅歌，誒就做得。是啊戀，真啊真是戀哦。最多唱出嚟嘅。咁咩嚟啊？咩啊樣就錯咧。好啦，你見邊有唱到咩兩位嘅咩啊？國寶級嘅嚇。小姐導演雞片，鴉片咧嚇。但是咩欣賞級嘅啊？對嘛？講真，雖然香上咩國寶級嚟啊？加一唱出嚟都冇共樣，冇共樣啊，係啊。做特別好睇。係啊，你咁樣麻煩嘢就，學來出題。本一鬧熱隊，鬧熱隊同擂台隊嚟，擂台隊來欣賞，來答一下，可以辦法答對冇？係啊，好，好嘛，兩位出題，係啦，好的嚇，你出題以後規則嗬，有個題目，要用山歌來唱，你要注意睇，嗌山歌嘅歌詞地圖，都帶係愛係唔對默嘅題目。山歌咧，神梯跳啊，神梯跳都得啊。哎呀，好唔好？來示範一下，好唔好？好，示範一下。
肉山歌，肉山歌，7只听听哈，7只做，好。冇本嘅看到，八家乡天，八只乡天，同上烟呐，同上烟，八只乡天，大家用嚟同上煙。我才一只烟，你讲出来，才一只字，才一只字哦，才一只字哦。听到我的逼声哈，就要抢了哈。好，来，都在欧阳门。先抢到啊！先抢到嘞哈。请答题哦。好，八只兄弟同上烟，同一只字。先那个那个对前的那个对。对，有没有一个八在一个胸嘛？八不兄弟。唔对，对啊，这个地在两面哦。不对，他要看月亮啊。跟你只会做的事情。吹，有答案哈。有答案哈。好，脱衣服的脱。恭喜你答对了哈。呀，来唱下呢，唔系唱佢。好，英欣赏来。好，今日来平板好嚟先生，平板，一記聽聽咯。嗯，一記。好好彈啊！Andy 結了900分，係乜嘅？同一隻會所，題名兩隻詩，一隻賞詩，一個城市。好了，來，有冇？沒有，你的妹為什麼不搶？哎，你跟春勇，我先讓他。他的姿勢都準備好了。哦，還有。對啊，奇怪，讓得太明顯。有答案嗎？你們剛剛已經輸了嘞。9分哈。9分。抽樣。9分。答錯了。唔錯。啊，那個鬧熱隊有沒有答案？有答案嗎？有嗎？在歐洲給一點提示好了。歐洲的一個城市，有很多名牌。青島的名牌。哎呦，有名牌就知道了。哎呦，答錯扣分哦。法國地名嗎？地名城市。來，城市。法國巴黎。錯，恭喜你答對了哈。得到1分。對啊，我總嘛嗰個結了900分，我去巴黎。離婚8次啊！離婚拜拜啊！9分巴黎。如果離婚，嘿，講 Andy 結了400分，就9分了。哦，對。好了，哎，恭喜你能得到1分啊！山美少女在生氣啊！都生氣了嘞！好了，冇見，交了分團哈，來向齊國老師來出一題來。好，梅先生出題。好，楊安邦來出題，家下你唱平板，三個字啦。水塘路，我唱了茶那古啊，又唱了個那，希望見了足啊，我親了一朵那。有啲歐巴桑，係懵逼啦，係懵逼咧，係懵逼啦，啊你冇講辯啊？係啊，
给阿妈讲团妈。好，你先做，你先做，先做一点，先做，再改一点，改一点，再改一点。高一铺，高一铺。你这边属于年轻的一代了。你这么老的题目哈，那个已经有点过时了。我们就让那个年纪比较大的，有没有？好了，然后分数高一点。等一下我们再来反击。徐小欣赏，因为你讲俩吹好像年纪大了，有蛮年。吹年纪大呀。不要资深啊，不要资深一点。对啊，唱香嘞。不要唱，多年时间。好了，计划欣賞。唔講嘛嘅，佢係咪講咗吹唱？開槍查古要唱歌，欺負，今日而講係欺負建築愛千島。今日啲特色都下都有嘅，轉條。轉條差厲害啊！錯呀唔錯？錯唔開心。幾同埋標準語哈。好了，也齊國老師出題了哈，也問林英老師，好來。獻上《婁山歌》。婁山歌，好來。送來愛悲快那福氣。來呀，記秋香呐！記住香，香，團人家東西，香樣誒，香，好嘞，三類愛啲嘛，亮水，記秋香。記住香，團嘛嘅，團一類記住香，團一個東西，團一個東西，啲嘛，好嘞，係喲，準備好嗎？桂蘭姐先來，這個桂蘭姐先搶吧。好，乜嘅東西？時鐘。乜嘅啊？時鐘係乜嘅？時鐘係乜嘅？時鐘哦，鬧鐘啦，鬧鐘，還有你玩厲害呢！鬧鐘咧特別一響就火氣出來，對吧？火氣出來，記得歌詞啊！係啊，厲害，真的很厲害。人家老公拖到真係有火氣啊！穿到，係啊，正經誒。好了，恭喜你答錯了。這裡，安尼鬧熱隊有沒有答案？嘿，旅途吹有答案嗎？是啊。有冇？鞭炮。自拋哎，鞭炮啊！哎呀，好了，恭喜你答對了。跟某一天衝到就會得分啊，係嘛？三結。挨到出一題了哈，來，三個字。羅哥愛唱哦。來出題了。暗夜了是那劫了，愛生有夢啦，唔衰夢啦，做晚係會先日歌詞嘅，係啊，移民係做乜暗夜唔衰夢。唔衰夢，天公爭衰夢嚟啊！猜地名，猜一隻地名啊！猜一隻地名。台灣的地名。哎，你們為什麼不講呢？還有，猜一地名嚟。請回答。通宵，哎呦，錯呀唔錯？通宵達旦的通宵。厲害！哎呦，恭喜你們答對了。吹那個咪咯，係啦，你們之前想被懲罰。基本上我們這邊屬於年輕的一代了。你這麼老的題目哈，那個已經有點過時了。
我们就让那个年纪比较大的，有没有？好了，然后或者分数高一点。等一下我们再来反。秋霞老师有人在骂你，秋霞欣赏，因为你讲俩吹好像年纪大了，你有没演？俩吹演其他呀。比较资深啊，比较资深一点。哎呀，呛虾嘞。不要这样，工业时间。哎，就算看到我就很几个恩样，你好，给我一个女人样，来吹一题啊。好，可以吹一题。你会唱平板吗？平板做对了，好啊好啊，有一支嘛。好来。一條芙蓉條松葵，好，肯定前門灣夫葵，要同簡單，猜通對啊，一條芙蓉灣乜嘅？條松葵，芙蓉哈，下面時間前夫灣夫都會門夫會葵啦，係啊，第下，好嚟。馮思源拿到，好來，鬧得對，嘿，嘿嘛個？讓你吹公雞，公雞啊！哎，答對了，恭喜你答對啦！得到1分。好來，啊，而家向小康老師出題哈，來。小康老師。Big Brother，來喲。細細珍藏，右邊中啊，望號歡哦，我會打一場啊！細珍藏啊，要變裝啊，黃河畔岸都搭熱床。哎呦，小康老師會唱呢。彈咱叫的這個糖都會唱的啊，厲害嘛！人家公園鋪一定當本意。係啊。看到，哎呀，我小康會唱的。哎。對，猜一個東西哈。猜一個東西。好，一個物品，好不好？好來。來哦。已經準備了。準備咯。起跑點。哇！那女推出。好，來。請回答。象棋，象棋，抽嘛，好，抽票，恭喜你們答對啦！好，這樣都猜奇怪先拿得出來啊！好，不，剛我說到，平板，好，注意糖哦，還有懂有意思哦。就去那的那，莫用了一他那。平時一定冇用。落了一下。
來呀，秋開了花啦。一落下來秋開花。這個勝之不平武啊！時絕對無用它，哎，一落下來秋開花，個東西要傳乜嘅？傳乜嘅？平常最時常用到一樣東西，哦，一樣東西啊！哎，講開講，後天、快天就要用到嘅。哦，係啊。後天、快天，誒，強權啊，歐巴桑，這個歐巴桑，哎呦，德武先搶到，先摸到，他手比較長哈。來，你很強哦。好，請作答，黑馬該。橡皮的。仔啊！好的，恭喜你們答對了。來，好，來，我英英老師了哈。英先生，嘿，老師請用平板，平板哈。嘿。這個沒辦法。係啊，會計較啊，不錯。唱歌藝真係啊。係啊。千條流線哪來呀？用按帶咯。用按帶。萬條流線哪，浪在流河哪裡呀？碰不了天哪。唱到死來強嘅啦。都唱按歌了嘛。係啊。按勉強。好出來團一種甜食。好來，開始了哈。快點啦，快去騎龍藥買，你是騎龍藥買來。按人公平來。人家加拿大回來的。帥哥。你搶那個口部香幹嘛？口部香係啊。落水，哎呦，恭喜你們答對了。好了，加出過嚟啊，要問準。好嚟，要來玩三個字，好來三個字。注意聽哦哈。嚟，講開入地位，食的東西哈。很吃的東西。機上來了是哪一個啊？莫是了風啊，面線藏了一藏啊，它動了一昂啊。省來思角無私房，面線重重，拍動昂，好，係團食物，食物，好啦，乜嘅東西咧？好啦，哎呦，不強呀，加拿大做來啊！因為世軍腦蓋冠軍查恒雕已經快要揚巔峰了。係啊，冇用一種的，係啊，冇就送儀器嗰種嘅，誒。我是有啊。有冇答案冇？有媽媽東西。中誒。抽樣抽。哎，答對了。哎，恭喜你！好來，終於得分嘞。對啊，鬧熱隊又得到1分了啊！來，唱英英，再來。也開始冇用嘅啦哈。剛才沒攞一張試嘅東西，好嘞。好，冇問題。好，欣賞婁山歌。婁山歌。皮槍槍來，玉鳳鳳啊，強嘅喲，來
唱。牛凤凤，强嘅来的五面功。走。对。哎呀，先抢到，先。跳哪跳对的。讲这一句话。好。你的我这样很残忍哦，唔要。係啊。團歌年團嗰日嚇。係啊。好，馬介水果 watermelon 西瓜。西瓜。係嘛？係咪西瓜？錯。恭喜你答對啊！又得到一分。啊，你出的啊，七國老師來的。好來，也來問平板，謝謝。平板。注意聽哦哈。跳了一個鐘來子啊，青春了一場啊，一頭了有那一幕啊，一頭了一個。好了，请各位回座哈，先抽了。那有小动作很多呢，没不公平啊，全部都提出来，各位坐好哈，坐好，抽好了哦，抽好了，嘿。讓我強陽如坐骨神經，抽唔起，乜解？我為什麼要倒放，你知道嗎？又怕頭又變成大掉了。好，來。乜東西？毛筆。哎，答對你。一條作為切春草，一條腰毛，一條槓。一條腰毛，一條毛毛啊！毛筆哈，毛筆。好了，恭喜你答對了哈。答對了，好了，標準一哈。好了，再唱安尼羅英的出題哈。好，欣賞落山歌。身體重重，兩頭煙呐，松下。重重兩面眼，兩頭眼，拍絲會變短。哎呦，要乜嘅東西咧？會變短，同埋嘅。強陽係文具。哦，嚟，係乜嘅東西咧？哦，哎呦！好了，兩條冇注意。請回答啊！像粉筆。粉筆，哎呦，錯唔錯？錯。恭喜你答對了，粉筆哈。好了，好了，大家呢要唱秋霞老師的出題。秋霞欣賞，好唔好？秋霞欣賞的出題好唔好？呀，汪矮的出題。汪矮的出題哈。哎，家用嘅欣賞出題。你做唔得搶答哦。你切開做唔得搶哦。汪矮咯。好嘛，好了，公平哦。你啊，猜一隻成語哦，嚇。好，成語哦，你要衝嘛嘅？來，你衝嘛雕嘅？你平板落山歌呀嘛嘅？平板好了。平板來。講起
无强用都无用，你不是人啊出题呢？哎，个你个当个青菜叶的，抹个果实的丢下来就无会啊，对吧？厉害，好好听哦，好有味道哦。那头抹个你啊？成語啊，係啊，成語啊，成語啊，你起碼冇講啊，不過有一堂難講，應該咧，你家長都不點應該啦，尤其吼世君給你點動哦，對你講。好了，先搶到啊，先搶到啊。欲言又止，欲言又止，錯嘛？錯啊唔錯？係咩啊意思？欲言又止，欲言又止，係嘛？係嘛？有對嘛？相公用講嘛？係啦，欲言又止啊！恭喜厲害厲害！公路說翻啊，這個沒問題。名產就是芋圓嘛。哦，芋啊，欲言又止。柚子啊。欲言又止啊，對啊。不會演啊，就會啊。好了呀，還要再請。哦，阿給連那邊吹咩搶一下？桂蘭姐要出題啊？要出題哦。他可以用念的，可以。干貨。用念的可以。嘿，那出題啊？係啊。你有想嘛？你出乜街啊？你冇想到？你也想到嘛？有。那用平板也用三個字，也用落三個。平板。平板啊，平板給我看，哎，來7顆。好像器官啊，器官哦，东一片西一片，啊，从来忙是见过面。上马个东西还有两片呢。用师傅了。师傅，青豆啊。师傅。啊，还嘛个？哎，你青豆东西一煮的。有哎，我没有腰，我不知道。哎，还嘛个东西呢？先，阿婆推得了。哎呦，我们外国朋友。哎，耳孔，么个？耳孔。耳孔，耳孔，耳朵。耳孔啊，耳孔係咩？對。哎呦，恭喜擂台隊啊！大家看到愛手強，你看金文義還出生5題，出生5題，你們才達到6題，6分呢，而且還是愛到兩條嘅。還沒有，擂台隊答對了9題，恭喜擂台隊獲勝。那你今天非常感謝所有的朋友哈，你們來參加了哈，謝謝你們，謝謝。咁咧多謝所有觀眾朋友收看啦哈，係啊，多謝哦。下個禮拜我們記得要準時收看呢鬧熱大擂台。謝謝小香老師，還有所有的老師們，謝謝，辛苦他們大家很辛苦啊！好中國嘅叫人多秒啊！人人自然知道他喺呢度啊！你咪忘記咗8點準時收看呢鬧熱大